着期盼着跨越生活的山丘，那未知的路口是否还能有梦的灿烂宇宙。从喧嚣到寂寞，花灯之下的失落，像城市的脉搏，忽明忽暗，一向隐隐作痛。痛的越多，却更多迷惑，再来再去也没有结果。越透彻，越洒脱，最苦世界里的你我。找回自我不过是和生命的契合，就像涓涓细流在交错过，那又如何。重逢在下个路口，横冲直撞，勇敢点燃青春的花火。越失落越陷入沼泽，这首歌唱最初的自我，迎着风努力奔向梦的尽头。哎，陆姐。方诺，你是写作业还是在玩呢？告诉你爸。嗯，怎么，小小还是不搭理你啊？啊，他不接我电话。估计以后也不能联系了。这是他之前剩下的行李和书，我马上也要搬家了，新家有点放不下，想着给他放你这儿，你帮我给他吧。搬家？啊。这，你们俩这次彻底没戏了。主要是他现在不理我。你不也一阵一阵的吗？有时候理他，有时候不理他。前段时间他摊上那么大的事儿，你去哪儿了？你怎么想啊？我怎么想？他也不理我呀。那要不这样吧，我帮你给他打个电话，看看他在干嘛。好。小小阿姨跟你分手是因为你有直男癌吗？不是，我没有。对，我也觉得你一点也不像直男。方诺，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从哪儿学的？这么跟人说话没礼貌啊？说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姑姑。打不通啊。行吧，那诺姐我先走了。哎，诺姐。小小，你什么情况呀？电话一会儿占线，一会儿空号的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啊，我都快气死了，我正跟那个破电话较劲呢。估计是昨天淋着雨了，我没顾上管它，所以进水了。今天一整天真的是净耽误我事儿。行了，你前段时间的事儿也解决了，心里那块石头也算落了地了。你现在在干嘛呀？你现在有空吗？你前男友现在站在我对面呢，送了两大箱子你的东西来我家，要不
我现在让他给你送过去。不要紧，我现在没空，我挂了，姐，拜拜。哎。行吧，那诺姐，我先走了。吴国际答应回游船没了，版权也会跟着他一起回来，侵权的事儿就到此为止了。不过公司应该对人事会有一些调整，回家等通知吧，周一就应该有结果。我还能继续留下来？这是个旧手机，但是还能用。不用不用，陆总，我那个修一下就行，真的，谢谢你。别为了一个手机浪费时间，周末好好调整一下，未来我们还有大仗要打。我的陆先生啊，你总算到了。不好意思，实在抱歉。车这两天没事吧？没事。行，那车我也不看了。现在是有个这么个情况啊，就是你把车挂在我们店寄卖呢，价格是高点，不过这时间长啊，保不齐什么时候才有买主。如果你着急用钱呢，我现在就能转给你。不过价格呢，还是按昨天咱们报你的价，你看成吗？那你现在能转账吗？可以，马上就能转。痛快啊！这钱呢，我转你，明天你把手续还有证件快递到我们公司，我们过户用。过去了，你看一下。收到了。收到了吗？行，那车我开走了。好嘞。得嘞。陆总，你也是遇到难处了吧？小事儿。回见。真的太够意思了，为了我生意都不做了。哎呦，客气啥呀，到点了到点了、哎、你少喝点吧。闭嘴。嗯，吵架了。哎，不知道怎么着踩着老虎尾巴了。说谁老虎呢？用老虎来。哎，行了行了错了、哎、啊，不说了不说了。诺姐诺姐，哎，你的箱子啊，谢谢，我给你送过来了。谢谢诺姐，谢谢诺姐。大半夜的把我儿子骗睡了，然后自己出来夜生活，我现在罪恶感爆棚。罪恶，罪恶，来来来，喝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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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，喝口酒就不罪恶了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喝多呀！谢谢诺姐，来，干杯，干杯，干杯。干杯，嗯嗯，你现在活过来了？那是，我们北漂。那这必须能存活下来呀，是不是？北漂就跟割韭菜一样，那一茬一茬割下来，能留在最后的韭菜都是生命力最顽强的韭菜。我告诉你们，经历过这件事情之后，我觉得我都开始佩服我自己了，甚至还有那么一丁丁的尊敬。
我问你们，所有人听我说，你们都了解我，你们觉得我能闯最大的祸是多少？两万，我滕小小两万顶天了，对吧？这回闯，这回。2000万人民币呀、啊！我滕小小惹了一个2000万人民币的祸。沈云，你记得我之前你说过什么？我也想多了，我能跟优传媒有什么关系啊？结果这回优传媒大公司被我滕小小玩坏了。来，我来之前喝了多少了？半斤飘了，疯了。滕小小啊。你还记不记得上个礼拜你到我家，你什么样啊？那天的每分每秒，都印在了我的脑海里，这辈子我怕是忘不掉了。那一个礼拜啊，整整一个礼拜，我的心情就像是坐过山车一样。我问我自己，滕小小，你呀摊上这么大的事儿了，你还能吃得着饭、睡得着觉吗？我能。我不仅能，我生命力更加的顽强了。经历了这个事情之后，我滕小小，我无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疯了。你们在座的各位知道这是哪儿吗？这是北京，这里是北京最繁华的地方，这是整个中国的中心。我有一个梦想，我要在这里租一套一居室的房子，难吗？不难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有办法向宇宙中心发射信号。宇宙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叫滕小小，我今年26岁，我是水瓶座。我现在还叫我们这样的人是女社畜吗？对。我不想当女社畜啦。疯了还让你过来陪我们分。没关系，其实我看见缺心眼这样，我每天我挺高兴的。他呀，倒霉蛋儿，虽然总是做一些不靠谱的事儿，不过人是真的挺靠谱的。他刚刚那么大声，我相信宇宙能听见。高兴就好。向宇宙发射信号，不是我的名字。谁呀？啊？你看。不是咱想跑了。想念你的笑，想念你的外套，想念你白色袜子和你身上的味道。我想念你的吻和手指淡淡烟草味道，记忆中曾被爱的味道。如果这就是爱，再转身就该勇敢留下来，就算受伤，就算流泪，都是生命里温柔灌溉。阴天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世纪末的无聊消遣？爱你，大哥，闭嘴吧。前男友。想，就是。刺激啊！不是，
你怎么知道我住这儿的？你干什么？想把我唱给你听。哎呀，我知道我从来都没有送过你礼物，所以这个手机我一定要给你，是正品。你一直都觉得我很幼稚，我就是幼稚，我就是不知道爱是什么。我一直都以为爱就是心疼，但我可能心疼自己多一些。现在也找不到别的想让我心疼的人了。你是我来北京对我最好的人，所以我就想对你说一声谢谢。希望我们还能做朋友，没别的，就是能一起吃个饭聊聊天就行。北京太大了，能说话的人太少了。我给你时间考虑，等你。走吧。太刺激了。闪电型渣男，这种男生会突然的出现在你的生活中，突然对你展开攻势，然后突然的消失，突然跟别人在一起，然后留下一脸懵逼的你。好啦，佳琪哥，你到底要说什么？就今天那什么聂家凡，我虽然不清楚他是哪一种渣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他一定是渣男。可是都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也不能说忘就忘吧。好像离了男人活不了似的。不是你们两个想的这样，我跟他在一起呢也没有什么爱不爱的这个问题了，他呢是我这几年在北京奋斗的记忆，仅此而已。你想谈恋爱吗？其实像我们这种在大城市打拼的女屌丝，谈恋爱不过就是他生气了你哄哄他，你生气了他哄哄你，我觉得挺没意思的。反正我现在不想谈恋爱，我只想好好工作，好好赚钱，我要赚很多的钱。所以说呀，你说我们三个在这里啊聊这些无聊的问题干什么呢？像我们这种银行卡余额为零的，每个月还在努力证明自己有资格拿到正式工资的屌丝们，好不容易出来玩一次还花了钱，可不能浪费了。刚看那边还有好多没玩呢，走走吧。哎，要去你们去啊，我不去了。啊，你这什么啊，讨厌。哎，人家也想要甜甜的恋爱，甜甜的恋爱什么时候轮得到我？众所周知，公司上周出现了一些变动，经过人事部和公司管理层反复讨论，得出结果。由于自媒号多出了一个新项目，连带新项目负责人的加入，公司决定将自媒号归为策划部暂管。所有项目统一过审，统一开会，大家没有什么意见吧？由于陆总在管理自媒号期间出现失误导致节目停播，公司决定将你调至培训部，对新进的实习生进行培训考核以及甄别，但面具之下是你一手带起来的项目，调任期间也离不开你，所以辛苦陆总在培训部期间同时分担自媒号的日常事务，有什么问题和刘总一起商讨。滕小小，
你在公司实习期间，由于个人原因，造成了公司舆论方面受到重大的影响，本来应该直接罢免你的实习资格，但你在事故期间表现积极，也展现了自己的能力，人事部决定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如果你要留下，就和新进的一批实习生一起并入最新的审核单元，去下派视频部门做基础采集，正好这也算是你的强项，你自己决定吧。我留下。好，如果大家没有什么异议的话，那就散会。陆总，我有新手机了，这个还你，谢谢。人事调令只是暂时的，以你的能力不会一直在。我知道，我会努力的。感谢陆总这段时间以来对我的照顾。关门。坐。不用了，秦总。坐。对公司的处理有什么意见吗？完全没有，或是我闯的，我应该负责任。态度很好，坐。有些话不适合在会上说，所以找你上来。没关系，秦总，您说。坐下说。你知道优传媒是一个靠能力说话的地方，我不管你和陆萌之前有什么关系，为了不让公司的同事产生歧义，所以才把你们分开，你要清楚。秦总，我发誓，我和陆总之间真的什么都没有，真的，我发誓。行行行，我知道了，没有最好，你出去了。把门关上。传疯了，嗨，那帮人不就是闲的吗？你说你跟陆芒平时这么不对付，他们说什么？说你们故意避嫌演戏。我想跟你解释，但是根本堵不上他们的嘴。我才反过味儿来，原来秦巧跟我莫名其妙说那些，说的就是这个。那我估计公司的人事部也是出于这个考虑，才把我调动到这儿来的。算了，爱谁谁吧，反正我什么也没干，随便。属相不冲啊，那就是八字不合。他绝对克我，太克我了，终于把我给克走了。走了也好，反正我在那儿，他也天天给我添堵，来这也捞一清闲。一点都不好，你走了我怎么办呀？哎呀，我在这待的挺好的啊。我听说这外派部门特别不好，所有部门都能调动，而且累得人仰马翻的。你一这女生哪受得了啊？嗨，你忘了，
外拍跟陆采是我的强项。再说了，他们那些人不是说我要不是靠着跟陆盲传绯闻，根本撑不到现在，早就被开除了吗？哼，我偏要待在这儿啊，发挥出我的特长，开创出我的一片天。哼，谁呀？抬头，挺胸，相信自己啊！咱们一定会挺过这个难关的。我相信我们俩一定都会留下来的，加油！嗯。是这个吧？哎呀，我找的就是这个，太谢谢你了。哎呀，你好，我叫沈依琳呢，滕小小啊，小小你好，记得还哈。好嘞，好嘞，走了啊，再见。再见，再见。你好，我是滕小小。哦，宋哲。哦，哲哥好。那个，我今天是来报道的。那。我坐哪儿？工位？随便啊。哦，那个这些有电脑的，都是有人的，你自己随便挑吧啊。哦，今天有什么活我能帮上忙的吗？活都派出去了，歇着吧。啊，咱们外拍组啊，离公司核心比较远，所以呢，它一向是这个保洁阿姨的法外之地。你要是实在想干点啥，打扫打扫卫生，挺乱的。啊，还有那个教同水，他们老忘送。哎，好嘞。哎，你跟陆总认识几年了？两三年吧。挺长的。忙去吧。刘总，这是秦总让我给您的自媒号的资料。您看一下，没有问题，我先去忙了。哎，对了，我跟你说过我要实习生的档案呢。哦，对，秦总说您直接从人事部调就可以。或者您看你想要谁都给你打一份。沈英，给我打一份沈英的吧。可以，那我给您送过去。谢谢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又变天了。习惯就好。我感觉我已经被玩坏了。神仙打架，咱们呢也就跟着打打雷、下下雨。你呀就知足吧，自媒号还在就算侥幸了。再说了，怎么办不是啦？跟谁干也都一样。没错，哎，咱们现在处于实习阶段，有人事变动很正常，对吧？况且咱们现在还在这，别担心。不是，你俩心态可是真好啊。不，我不行。自打来了公司以后，这人嚷的事他就没消停过。况且咱们还都是外边人员呢，我感觉前途一片迷茫。哎，人陆总跟小小被棒打鸳鸯都没迷茫，你矫情什么呀？是吧，沈爷？你呢，跟小小关系好，就有没有点什么内幕啊？跟你八卦一下啊。哎呀，小小都走了，咱们现在是一个阵营的。对呀。你就别瞒着了，能让我们八卦一下吗？我发誓，我们就图一乐，绝对不往外说。我也发誓。但没事儿。你也真没意思。你替他保守秘密有什么好呀？人陆总又不及你的好。曾潇潇犯了那么大的错都能留下来，要换谁是你啊，早被开除。有靠山就是好。你羡慕人家有什么用啊？那人家就是有这个手段啊。像咱们这样的，那就得自己努力，那咱们就得抱团取暖啊。得想办法先把实习期度过了，你再往上爬，你到哪家公司都少不了这样的人士，对吧？哎，大叔，配萝莉，想过偶像剧。有个好消息要宣布啊！
朱慧、顾思哲、宋阳，你们仨过来一下。经过公司考核审定，你们仨已经顺利通过实习期了。来，大家祝贺一下。一会儿呢，你们就去人事办入职手续啊。下周开始，你们就可以正式录入公司系统了。友情提醒啊，可不能过早的太开心了。公司要求自媒号呢，要分担资源和制作成本，而且每人每次至少要出五个选题。每个选题付出概念阐述呢，是不能少于1500字的啊。谢谢刘总。散了吧。谢谢刘总。嗯，谢谢。沈英。哎。子枫姐。这一次的考核，就你一个人没有通过。我想跟你说，没有捷径可以走的，代表不了优传媒实力的绝对活不下来。如果天分不够呢，就要更加努力了。刚才你也听到了，无法贡献选题方案和外拍出片跟不上进度的，自动走人了。回去吧。谢谢子枫姐。我先去打饭。哎，那个宋阳，对，给你们打个饭去。哎，好嘞，好嘞。哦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给我打点素质就行啊。好嘞，好嘞，少来点啊。邓小小，你们俩跟这站着干嘛呢？坐这吃饭，快坐着吃饭。这位是？尹总你好，我是沈英。哦，沈英。宋阳，两份啊。干嘛？就打着了，别客气，快吃。我对你印象很深刻。啊。嗯。第一次我记得在棚里边见到你的时候，你就因为江倩吧，在跟帮陆王掰扯，对吧？我跟你说啊，我觉得真的挺好的。为什么好？咱们公司里面能够站出来担责任的员工很少。哎，陆王。哎，刚说到你。哎，陆总，你坐这儿。快快快坐快坐！老爷，你今儿怎么来食堂吃饭啊？嗨，别提了，你嫂子出去旅游去了，这一礼拜都得给我搁在这儿来吃饭。我刚跟小小还说你呢，我说，深圳公司里面像这样敢担责任的员工，这是非常非常宝贵的，要好好培养，好好重用他。有没有说什么时候去培训？还没有具体的时间。哎，说实话啊，我觉着啊，我不太认同这件事情。为什么？然后你说一个新人一上来不给他实际操作的机会，直接送去培训呢？嗯，没关系，厉总不是回来了吗？我会跟他好好的商量这件事情。好吧，好吃饭，快一点，老大。哎呦，谢谢谢谢啊，不客气。那这样你们俩慢慢吃，我还是回屋去吃吧啊。没事没事，吃你们的。嗯，走了。嗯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嗯，玉总喂，我得干活去了，我先吃。小短腿跑得还挺快，太不够意思了吧你啊！你才小短腿呢！你快饶了我吧！你说那种场合我去了多尴尬呀，到时候他们又扯着我聊八卦，我可应付不来。哎呀，我都没吃饱，我都。这是我吃过最痛苦、最憋屈的一顿饭，
我发誓我再也不去食堂吃饭了。什么呀，搞得跟真的似的。我发现呀，这事情现在真的愈演愈烈了，我都有点不敢直视了。你是不是对他动情了？你自己不知道？动你个头啊！动！我现在就想拿到我的正式工牌，然后领一份完完整整的工资。嗯。你差不多了，还我吧。少吃点儿，少吃点儿。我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咱们部门的老大，王总。王总好。这个新来的，先咽下去，还吃呢。这儿都归我管啊。我呢，负责公司内部的项目记录和拍摄工作。郑峰和姚瑞南，他俩人呢？哦，他们早上出去拍摄去了。早上出去的。现在几点了？你俩什么情况啊？出去半天了还不回来，下午工作干不干了？他俩负责外拍和新闻咨询那边的跟踪记录，有时候临时加场呢也会抓一下突发新闻。平时呢大家都在外面跑啊，具体出什么活呢，看当天的安排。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群里沟通。平时每天拍回来的素材直接给宋哲就行了啊，他是咱们的审编，啊，业务流程呢就这么简单。哦，对了，外拍的时候注意安全，好吧？哦，那我负责拍什么呀？哦，那个，今天下午有一个跟咱们公司合作的广告，他们要拍点照片，还有纪录片。照片就别拍了。你去现场找一个不影响工作的地方，架好机器，调调光，开了机呢，基本也就不用管了。一张储存卡拍满了，基本也就扣了啊。不是，那我拍这个有什么用啊？嗨，这不就是咱们平台的合作方，他们要留点素材，存档用。这活儿特简单是吧？还轻松。对了，那什么？咱们器材不从器材部出啊，不用签单。机器呢也比较重啊，摄影师一般都是男孩子，要不你先去试试看。哦，不用，我上大学的时候用的就是老机器，我没问题。那太好了。嗯，行，宝贝儿，你的那个下午的拍摄计划发给你了，你看一下。嗯。奶粉广告。九号摄影棚离咱们不远。你呢也甭着急出去啊，大中午的外边也晒，晚点再说吧。哦，没事儿，我准备一下就过去。那行，那你有事儿直接找宋哲，好吧？我先走了。哎，老大，你再坐会儿吧，我给你泡个茶。你怎么下午找我钓鱼呢？哦，好事，我送送你。干活啊！哎呀，不忙，什么事儿啊？我一会儿还有会，还要和厉总出去签演员。我是想，如果你是想聊你和公司签的合同的话，改天吧。今天我真挺忙的。我是想聊聊滕小巧，他什么时候能回慈美行？来自荷兰牧场的奶瓶，让宝宝们尽情享受妈妈们的母爱。紫菌高钙奶粉。
化妆师来一下，把造型改一下。他什么时候能回慈美好？我还没想好，也没有人肯定他一定可以回来。大家是有目共睹的，滕潇晓更适合创意开发。可能吧，但他现在太浮躁了。如果不去基层部门历练打磨的话，我敢肯定，他还会继续闯祸的。适当的教育没问题，但我们应该保护员工的创造精神，不能一味的去打压。别跟我聊这个，在优传媒。我们首先要谈的是团队精神。秦总为公司考虑兼顾整体性，这一点毋庸置疑。但问题是，现在自媒号同时开两个项目，我又要管培训，我担心他们力不从心。滕潇晓毕竟有过一段时间完整的接触，我相信滕潇晓能面对更多的挑战。不忙，滕潇晓离开16楼还不到6个小时，你未免也太心急了吧。你是想让我不顾公司条例，明天就破格录取他吗？他还只是个实习生，你想干嘛？要他离开，是我坚持的，是公司的决定，也是厉总的意思。你也还在收罚期，如果我是你，我压根儿不会在这个时候出现在这间办公室里。秦总，鲁莽，维护爱徒心切，大家都可以理解。但有些事儿，别太过了。喂，陆总。在公司吗？找我一趟。我不在，我在那个9号影棚呢，我干活呢。哦，那离咱公司不远，你拍完了找我一趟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不知道几点能够结束。那我等你电话。找我有什么可说的呀？我跟他，他不会真的喜欢我吧？全然的目的霓虹，孤独。
这世界很酷。